履历。我曾正步走过广场，剃光脑袋，为了更好地寻找太阳，却在疯狂的季节里转了向，隔着栅栏会见那些表情冷漠的山羊。直到从盐碱地似的白纸上看到理想，我弓起了脊背，自以为找到表达正确的唯一方式，如同烘烤着的鱼梦见海洋。万岁！我只他妈喊了一声，胡子就长出来了，纠缠着像无数个世纪。我不得不和历史作战，并用刀子与偶像们结成亲眷，倒不是为了应付那从影眼中分裂的世界，在争吵不休的书堆里，我们安然平分了倒卖每一颗星星的小钱。一夜之间，我赌输了，腰带又赤条条地回到世上。点着无声的烟卷，是给这个午夜致命的一枪。当天地翻转过来，我被倒挂在一棵墩布似的老树上，眺望。